好，欢迎大家今天到这个教室来。我们今天的目的就是要培训各位知道怎么样参加我们的节能微电影竞赛，能够把你的影片拍得好，拍得得奖，拍得感人。所以我们今天要谈的是怎么样在这个竞赛里面获得准确的内容，然后拍出感人的影片。好，首先自我介绍，我是王一逢。那我本身是影片导演，也是制作人，所以我要用一些经验跟大家来分享。那首先我们谈到我们这一次的一个竞赛呢，那我们这一次的竞赛呢，你要拍片的时候必须要有剧本，必须要有制作技术。那我们的报名程序里面也会有要写企划书，要写剧本，剧本的格式长怎么样，我们等一下会有附件给大家看。那另外要有制作技术，那同学会觉得说，我只是高中生，我可能没有制作技术。不用担心，你一定用过手机来录影，你一定用过手机简单来剪影片，你们小组里面应该有人会剪微力导演或者是绘声绘影，这样就足够了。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一次比赛不以技术为评分的主要标准，而是以内容为评分的主要依据。要有什么样的内容呢？我们要思考我们这一次的主题。我们这一次的主题，请注意，节能两个字你有没有认识它？节是清洁的节的意思，不是另外这个节约的节的意思。如果你搞错方向，那你很可能就不会得奖。所以请你要先搞清楚清洁的节，节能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再来要加上你的创意。什么叫做创意？创意就是剧本的设计、表现的方法、画面的设计、音乐的设计，都要有一些不同于一般影片的一些想法。比如说我们一般我可以用人下去演戏，我来演老师，你来听讲，我来教你说什么叫太阳能，这是第一种演戏方法。那请问你可不可以用布袋戏演一个老师啊？那布袋戏不是老师的，可能是一个老生的，对不对？那可能有一个海边冷气，那请问这样的创意可不可以？可以的。所以你也可以玩你家的小熊，大熊跟小熊在对话，一样都可以编剧哦。所以各位今天进入这个教室里面，不是要你们很死板的拍出什么叫做节能，因为那个是科学家的事情。各位不是科学家，各位是什么？要参加这个微电影的制作比赛。所以呢，我另外要提醒大家，我们在拍片的时候，手机拿起来，你要横着拍还是直着拍？提醒大家，我们的影片是横着拍。一般直播是不是会直着拍？我们是横着拍，一定要搞清楚哦。因为我们是微电影，微电影的画框是横向比较宽的，你不要拍个直向给我。OK， 请大家记起来，这个在讲义上面没有。接着我要讲到的，我们的节能题目到底要大家来拍什么呢？我们的公告文里面好多好多，但是注意咯，它讲到重点是什么？因应全球气候变迁造成环境恶化以及能源短缺的问题。什么叫做能源短缺的问题？各位不要以为这几个礼拜的油价一直下降，所以能源没有短缺。我们整个地球石油的危机，然后我们需要的能源其实都一直在威胁着我们。地球经过千万年的演变，那个石油我们在这几百年就要把它用完了，对不对？知道在多久会用完吗？说一下，10年、50年、100年，知道吗？50年，50年之后地球没有石油了，那我们下一个能源是什么？啊，燃煤，燃煤好吗？燃煤有什么不好？燃煤有什么不好？赶快想，燃煤会不会造成空气污染？燃煤会不会造成地球暖化？会啊，那怎么办？所以这些都是我们造成了地球的环境恶化，其实都跟我们的能源有问题耶。那加上本土化，来注意了，什么叫本土化？本土化就是台湾。请问台湾有没有石油？有，加油站有。从哪里来？国外来。啊，如果全台湾船都不能进来，台湾有没有石油？没有。跟各位讲，台湾的能源超过 90% 是靠进口来的。
那如果有一天台湾被封岛了嘞，我们怎么办？我们的民生要用，我们的工业要用，我们的产业发展要用，我们是不是就没有能源？各位，这些讯息很抱歉，报章、杂志、电视都很少跟你谈，因为这些都是认为被不重要了。我们活在当下才重要，错了。我们台湾遇到很重要的能源危机问题，所以我们要来谈，我们要去注意我们的本土化，去提醒大家，我们的能源其实是有问题的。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呢？我们要认识再生能源跟创新能源，甚至储能、节能，探讨台湾能源发展的可能性，以及它可以去延伸到对应气候变迁、温室效应、废弃物能源、能源化的运用跟环境永续。注意注意，下面有一排红字，不要只就那个减少垃圾量，或者那个冷气不要开低于26度，不要谈这个事情。我们要谈的是什么？请你有洁净能源这个概念，而不是只是节约能源这个概念，一定要记住。所以我们要知道这些东西呢，我们就来谈一下什么叫节能。节能就各位所知，应该知道有再生能源，也就是绿能的概念。我们一般谈到的有水力、生殖、风力、太阳能、地热能、海水、潮汐，对不对？以一般水力来说，大家最清楚，水力发电厂怎么样？高水位往低水位推动机器，推动发电机就可以发电，对不对？那其他这些你了解吗？啊，你说老师，我不是学科学的，所以我不了解，所以我没办法参加这一次的比赛，是吗？我已经说过了，我们的影片可以谈科学，也可以谈人文。什么叫谈人文？跟各位讲，我们曾经有一届的比赛，高中生他看到台湾的能源的危机问题，然后四五个高中生的同学骑着脚踏车，然后往台中的火力发电厂去了一趟脚踏车之旅。在那个过程之中，他看到台湾环境的美，可是却看到台中火力发电厂的污染，然后引起他对能源危机的一种思考反省，有得奖耶。这样有没有听懂？所以你会写抒情文的人来这里也会得奖耶，你会写科学报告的人来这边也会得奖耶。你写了一个科学报告实验之后，你再加上你的反省啊，我透过这样的太阳能实验，我知道说太阳平常的时候虽然晒在我的身上很热，但是未来如果我们利用太阳能的话，我们不仅可以把太阳能的热能转换成电能，让我可以吹冷气，让我们的节能里面的太阳能运用得宜。然后呢，所以我们要好好的运用太阳给我们的所有的能量，这也是会得奖耶。这样听懂了吗？好，所以呢，我们要各位同学脑筋转一转，请看我们的脑筋转一转之后，我们的再生能源要谈的东西就不一定是刚刚那么死的东西。来，妈祖的雨是水力，有听过妈祖招了雨来的举手？没听过这个故事哦。 Google 一下，同学请把你的头脑稍微转变一下，三太子骑什么轮？风火轮，所以是风力还是火力我不知道。妈祖的雨可不可以变水力？妈祖的雨跟谁在吵架你知道吗？不知道。妈祖的雨跟大道公在吵架，大道公是谁我不认识，你就去查。跟各位讲，很多传说故事你一样都可以拍。你说老师，那我没有妈祖可以演怎么办？布袋戏演妈祖可以吧？啊，不然你来装扮成妈祖可不可以？可以啊，你去借歌仔戏的戏服啊，穿起来唱一唱一唱一唱，我是妈祖，我今天跟大道公有仇，所以我要把我的雨下下去。大道公看到雨下下来说，啊，你这个雨真是好啊，我把这些水力收起来，我就可以怎么样发电啊，水力可以发电，所以大道公开了一个大道公电力公司啊，就把妈祖的雨全部发电了，大道公就因此发财了。乱编一通，对不对？可不可以？可以。听懂了哈，我们要提醒大家，就说你拍的影片是希望跟社会沟通宣传，说我们能源有危机，我们必须要用清洁能源。清洁能源在哪里？这么多。好，摩西过海，潮汐是不是全部分开啊？潮汐在摩西过完之后，它有没有潮汐有没有回来？有。那个瞬间可不可能发电？可以发电。可不可以写一个剧本，后来摩西又开了一家电力公司？乱讲一通，反正你拍得出来最重要，你可以用布袋戏，你可以用动画，用任何方法。好的，
所以我们要拍节能的影片，请你不要只有谈这个节能的节约，请你要谈创能、储能，而且聚焦台湾，放眼全球。也就是说，这个节能的问题是全球的问题，但是台湾的危机比别人多，因为我们没有油，因为我们没有煤炭，因为我们没有其他真的可以用的东西。那我们怎么办？我们就要发展我们的洁净能源。 OK， 那接着呢，我们要谈的是，那你用什么表现方式来？请看剧情片。什么叫剧情片？你们看的偶像剧，看的网络上面的那些剧情，有编好的剧本，然后我当导演，你当演员去演出来的东西，这种叫剧情片。那什么叫纪录片？纪录片就是把现实社会之中你看到真实的状况，透过导演跟摄影机的画面的拍摄之后，然后导演加上他的创意观点而产生的影片，我们称为纪录片。纪录片有另外一种东西，很像专题报道，就是各位在看新闻报道影片那个比较长的5分钟、7分钟、8分钟的那个东西，叫做专题报道影片。什么叫做音乐 MV？ 你们应该不陌生，就是编了一首歌曲，然后可以用跳舞，可以用演戏，把 MV 拍出来，对不对？什么叫动画？你们看的卡通就是动画。你说老师，我不是迪士尼，所以我画不出来。没关系，我们开始就这些东西来跟各位说，你可以做什么事。我们先谈到剧情片。剧情片是必须要先编剧，所以剧情片先求一个好的剧本。那这边有谈到，故事是可以虚构的哦。故事可以是虚构的，但是你不能乱编。太阳能够发展能力，能够发出热能，那我们有太阳能，但是到现在我们好像还没有月亮能。但是月亮跟潮汐有关系，说不定月亮是跟潮汐能有关系。也就是说，你要说之有理，但是你编的剧情里面，谁跟谁吵架，谁喜欢谁，谁爱谁，那是你编的，那个都可以。这样听懂了哈？第二个，可以从不同的世界观切进去。我们刚刚说了大道公跟妈祖在吵架，请问那是什么世界观？神明的世界观，对不对？那我们可不可以编一个2020年台湾的世界观？可以。那如果编一个2080年的世界观呢？请问2080年我刚刚说了石油什么问题？没有了。所以全球必须要怎么样？找寻新的能源，对不对？所以你可以定在2080年啊。2080年这个时候，全球所有的国家的领袖都为这个能源问题在怎么样？在伤脑筋。啊，我来演美国总统，啊，你来演阿拉伯国王的什么啊 ？OK， 这样也是可以哦。好，当然你要思考剧情的主轴，设定人物关系。这个等一下我们会有剧情片相关的影片给各位做参考。所以关于剧本的写作，我们在剧情片等一下我们会继续讲。那尤其我们会等一下会谈到一个叫做象征物，就是在编剧里面，我们如果能够植入象征物的话，那可以更容易操作。当然你的剧情的发展要快速。不要在那边慢慢演，我们不是要演民视的8点档、9点档的戏哈，总共要演300多集，我们没有演那么多，我们只要演超过5分钟就可以了。好的，我们马上先跳到第二个形态，叫做纪录片。什么叫做纪录片？各位可能很少接触，但是我们可以透过一部影片来看一下什么叫做纪录片。好，这一部纪录片是在谈 PM2.5 的空污，不是在谈节能，但是我要让你们知道何谓纪录片，请观赏。什么叫做纪录片？纪录片必须是真实为基本。我先问第一个问题咯，刚刚影片什么是真实的讯息？哪些是真实的讯息？我是不是访问了一个妈妈，她说话，请问她说话是真实还是假？她是真的那个角色，她说高雄 PM2.5 空污 很严重，请问我怎么去证实她说她很严重？有没有人看到什么讯息是我去证实说它很严重的？有没有看到画面的右边有一个什么 PM2.5 地图，对不对？那个就是从 PM2.5 侦测里面得到的啊。所以我说的是真实。那我再继续问各位哦，有没有作者的观点思考切入？请问影片一开始出现什么字幕？我说二次大战的时候怎么样，毒气室的故事，所以我说我们住在中南部的人好像被关在一个毒气室，那个就是我的思考。再来，请问有什么创意表现？我有没有把真实再扩大，然后让你觉得记住的那个画面？跟我举手一下，记住哪一个画面？哪一个画面你刚刚看到的时候，哦，这画面怎么会变这样，怎么会有这种状况？请说。没关系，木乃伊。好，那个像木乃伊，不是木乃伊，就是说
我们因为戴口罩只是第一阶段觉得空屋，对不对？那 我的想象是说，如果我们现在戴口罩，前一阵子疫情很严重的时候，你有没有看到那个白色人，那个 全身全副武装那一种，像不像刚刚那种木乃伊？所以那时候是我的想象，我觉得说，如果我们空屋继续不去注意它的话，我们就会变成木乃伊。不止人会变成木乃伊，建筑物会不会变木乃伊？就是建筑物全部被封起来了。所以这是一个创意表现，所以注意咯，你们如果拍纪录片不要只把它拍成访谈哦。好，那你说老师我们可以拍什么，拍什么样的纪录片？说不定你们学校有物理老师、化学老师，他正在发展节能的研究，或者你们村庄、你们聚落、你所认识的科学家，他正在发展节能研究，你可不可以用他来做访谈？可以。然后你为什么要去跟他做访谈？你可以说一个前因后果，然后就可以超过五分钟的影片说啊，我刚刚那个我看到这个能源的问题呢，那我发现说我有认识一个他正在研究节能的一个科学家，那我就来跟他做访问，了解一下什么叫做节能啊。他 正在研究水力发电，然后就谈一谈水力发电，谈完了之后回来，你也可以就他跟你说的水力发电的节能概念，你继续延伸下去，你的思考是什么，这样就可以完成一部影片。但是你的画面要有相关的创意表现，这样知道了哈。所以这样叫做纪录片，有听懂了哈？那纪录片我们稍微再延伸一点点，就可能可以变成什么呢？专题报道。但是专题报道必须要是比较客观一点的，多面向的讨论。所以你可以用访问的、实验的、比对的、观察的，甚至是文献探讨的。当然，你要考虑到影像跟声音的表现方法。也就是说，我们在拍的是影片，影片不能只有旁白一直讲、一直讲、一直讲。每一个旁白、每一个声音一讲的时候，都必须要有画面去跟它衬托，去跟它表现出来，这样才是一个完整的影片。所以我们可以用这样的专题之外呢，我们还可以继续再往下看到，可以用 MV。 高中毕业的时候，是不是常常有人自己编一首叫做毕业歌曲，然后有同学唱歌跳舞去把那首歌曲演出来？请问你能不能编一首节能好啊，节能好，节能真正好，我不会唱，我不知道各位要继续唱下去，反正你会编，然后你会弹吉他，你会弹钢琴都没关系，然后编了这首曲子之后呢，你可以拍里面相关的东西，或者你们找热舞社的人来配合你哦，把那个跳舞做出来一样 OK 哦。这几届还没有出现 MV 的哦，如果有会 MV 的加油加油加油，如果做出来应该不错，应该有得奖的可能，这样听懂哈？所以很多种可能。再来，你可以搭配剧情啊，搭配舞蹈啊，好，但是注意注意，不要用别人的歌曲来拍 MV。也就是说，你不要去拿周杰伦的歌曲，不要去拿现在明星的歌曲，因为那个是他唱片公司的所拥有的版权，你不能用他的东西，除非你可以叫周杰伦帮你签一张什么授权同意书。当然也不是他，是他的唱片公司要给你授权同意书，那这个不可能。我们也不希望你去做这个事情，而希望你能够自创。也就是说，透过大家的才能，能够把这个东西做好，这才是我们想要的。另外，动画哦，动画好像很难呢。我不是多媒体动画科，我怎么会做呢？各位，我们现在就来马上看一个国小三年级所做的动画。这个国小三年级的同学只做了3个小时就把这个动画做完了。他怎么做？请看。他要怎么做动画？他要那个彩色笔头，对不对？厉不厉害？国小三年级的同学哦，上了我一天的动画课，做了半天的动画，就做出这个东西，有没有很有想象力？那你可以想象什么？哎，动画是干什么呢？动画，我们刚刚那个叫做逐格动画，动画是有无限可能的。来，试想一下，我如果有一个射箭的人，然后射了一个箭，然后把太阳射下来，然后全世界就怎么样？黑暗，全世界黑暗之后，地球会怎么样？地球会怎么样？地球可能GG的，对不对？因为我们的太阳没有给我们热能，我们就发生了所有的问题，节能就全部结束了。好，你说老师，那我都要拍那个想象力的吗？你可以把这一段放到哪里呢？放到你睡了一觉，然后做了一个梦，做了一个噩梦，然后噩梦里面你自己拿箭射了太阳，太阳掉了下来，全世界变成黑暗，然后你惊醒的时候，全世界是黑暗的。因为你的房间灯没打开，你赶快把灯打开，再觉得说哇，能源好重要，能源好重要，我家一定要有电，所以我要赶快用绿能，这样你懂吗？你可以任何编剧的方法啦。所以头脑齁，回去摇一摇，动一动，
然后甩一甩，正着看，反着看，反正就是我希望你们有一点创意，来发挥实拍不能完成的创意。所以我刚刚说了，把太阳射下来，这个是你觉得实拍做不到的啦。那但是动画可以做到，哦，所以动画没有那么难啦，动画可以用不同的方式。你说老师刚刚那个动画好像看起来很简陋嘞，会被扣分？不会，你的创意才是我们加分的要点。好，哦，再来，你也可以混合形式，你可以用剧情片加纪录片，纪录片加动画片，动画片加 MV 片，什么样的混合在一起都可以，哦，但是内容对了才是重要。所以如果你是学科学的，学科学的举手一下。啊，没有哈，那没关系，我们都学，有没有学什么奇怪的？好，反正不管啦，啊，你再怎么学科学，你再怎么学文创都没关系，我们要的就是你的正确内容。所以一半加一半才会是你的得奖者。所以我们从迈向得奖之路来说，我们想要得奖，我们的创意包装要足够，剧情要有设计感，讨论要有深度。再来，引人醒思。我刚刚从你们进教室一直在灌输你们一个概念，台湾能源是有危机的，对不对？你也要把这个观念放到你的影片里面，告诉你的观众，这个问题是我们要去省思的，这个叫做引人省思。所以我们现在坐在里面吹冷气好像很好，但是你有没有想到说，我们如果要把冷气关掉，我们是不是会很热啊？想要吹冷气，如果要燃煤发电，空气是不是会污染？是不是两难？两难有没有解决之道？有，叮，这个，这样听懂了没有？这样知道了哈，啊，你去引发人家的省思 ，OK， 好，你可以理性，你也可以感性说，好，再来哦。我们常常说，那我拍完之后，我开始剪接，剪接还有没有可以发展的东西？注意，同学，同学，你有没有听过蒙太奇这个字眼？有，眼睛蒙起来看太奇怪，错。蒙太奇是什么？我们来看一段短片，你大概就会知道什么叫做蒙太奇的概念。这是一支30秒的广告，非常的简单，但是你看完之后你会知道，哦，原来这个叫蒙太奇。我们先专心看影片，耶，yeah， 这后面就是说九六权益在浮城。来，刚刚我们看到的广告片，郭宏志，不是郭富城了，郭宏志怎么样站上投手球？知道郭宏志是来自于台南的棒球员，他在美国打职棒，那他站上投手丘，摸一下投手丘的红土，然后眼睛眯眯眼之后转过去，哪一个画面？刚刚看到什么故事说给我听？刚刚没有旁白对不对？请问你看到什么故事分享一下来。就是你，对，不要害羞。郭宏志的什么经历？哎，刚刚所有的字幕里面没出现经历两个字对不对？但是你可以看到郭宏志的经历。好，刚刚那个画面就是在拍郭宏志站上投手丘的时候，想到他曾经在这个球场上面从一个小孩子开始打球，打到成年，然后现在又回到这个投手丘上面，所以是他的经历没错，也就是他的心路历程。请问刚刚你为什么看得懂？因为刚刚的剪接手法叫做蒙太奇手法，因为他把现在是，然后加上一个小朋友投球，加上一个大哥哥投球，然后加上他现在的画面，所以你认为那个就是在讲郭宏志，对不对？其实那个小朋友跟郭宏志一点关系都没有，是我们另外找一个小朋友拍的。那为什么剪接起来你就觉得他是郭宏志小时候？因为这种剪接手法叫做蒙太奇。注意了，蒙太奇是可以创造我们在说故事里面的一种力量跟延伸，跟不同的想象空间。就像什么呢？来，如果你去吃399吃到饱，499吃到饱，然后一直吃，然后我的配乐呢，我不要用现场你吃饭的音乐，而是配上冲马桶的声音，然后一直吃，请问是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你吃的东西怎么了？全部都冲掉了。那个这个就是影像跟声音的蒙太奇。那刚刚你看到就是影像跟影像蒙太奇，这样有没有听懂？所以什么是蒙太奇？我们在剪接里面你要有创意思考，不要只有在想联系而已。所以你可以把蒙太奇运用得好的话，有加分的机会哦。OK， 所以我们继续来看哦。那除了这样子的要求之外，我们还希望大家继续怎么样呢？要有专业的气氛。什么叫做专业气氛？你说老师，我们这些都做不到，但是跟各位讲，剧情是不用花钱，剧情是花脑筋的。演员呢？你说我要一个阿嬷来演戏，来，请这位同学演阿嬷。
啊，太好笑了，这一位同学只是高中生，怎么能演阿嬷？所以怎么办？怎么办？剧情中需要一个阿嬷，请问怎么办？去找你家的阿嬷来演戏嘛，这样听懂吗？你跟阿嬷说，阿嬷，拜托，我们要参加比赛，啊，你可不可以来演一个阿嬷？阿嬷，你说乖孙，你好，我来给你倒三缸看看咧。啊，但你说他要摔倒一下，对吧？好，跟你的阿嬷说，阿嬷来帮我演戏。好，叫你的阿公来演另外阿公的戏。好，那如果要一个好，你要一个演得像一个大老板的人。好，找到你爸爸来演戏了，要不要给他服装道具？要不要？你爸爸如果是要演一个大老板，请问怎么穿？跟我说，这样像大老板吗？不像，要怎么样？哦，西装。好，那就去叫你爸爸西装穿起来，这样听懂哦。啊，如果说你要叫阿公演农夫，那怎么穿？哦，农夫那个工作很辛苦，所以他穿的衣服，如果你这种夏天来说，会穿的薄一点，但是如果怕晒的话，会有那个袖套，有没有？那这些工具你就去把它准备到，这些叫做美术道具，这些都到位的话，你演出来的东西就像了。你不要叫那个同学去演那个老婆婆啊，然后上面画三条那个皱纹，这样演起来像儿童剧。我们不是要各位演儿童剧哦，你在小学、中学可以演儿童剧，我们现在不希望你演儿童剧，所以我希望你们的专业都能够到位。继续呢，我们要看到，我们希望各位呢，在迈向得奖之路里面有另外一个很进阶的思考，这边很重要。我们先透过一部短片看完之后，我要跟各位讲说，什么叫做旁白说故事，什么叫做戏剧说故事，再接下来什么是影像可以说故事，请看。刚刚看完有没有鸡皮疙瘩掉一地，还是眼眶要红了？如果你能够拍到这样，绝对会得奖。你说老师要那么专业，我绝对拍不到。哎，故事是不是很漂亮？请问故事怎么开始的？旁白说故事。各位，你会写旁白说故事吧？你会写你小时候，你会写你昨天的故事，我昨天怎么样怎么样，继续写下去啊，这个叫做旁白说故事啊。但是你总不能整部影片一直旁白说故事嘛，整部影片一直旁白说故事，到最后就会像什么？如果刚刚郭宏志的东西，我们不要用蒙太奇表现，我们用旁白说故事，要怎么说？郭宏志从小就在台南打棒球，历经了小学、中学，他终于有机会站上美国的职棒大球场，这时候的郭宏志心里面还是会想到那台南，这样子一直说下去，像不像玫瑰同龄人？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对不对？啊，这样就不好看啦、啊。所以刚刚那个影片是不是让你觉得很好看？为什么？他的旁白说故事完的时候，他有演戏说故事。因为我们人喜欢看人家演戏，看演戏的时候，我们会置入那个剧情当中。所以他看到阿嬷，阿嬷一过来说，阿嬷说了什么话？说，阿嬷。看他，然后忘记他是谁。阿嬷说什么？你许下。哎，那句话多伤人的心啊！我是你孙子呢，我坐到你面前的时候，你不知道我是你孙子，对不对？所以你剧本写得好，演戏出来的时候，哦，那个感受是不是很强？接着我要问各位了，你最后有没有被他影像说故事感动？最后两个画面说得出来的，继续送。最后两个画面，那个现在进行式的孙子跟阿嬷怎么样？现在的孙子跟阿嬷拥抱，下一个画面呢？小时候的小朋友跟阿嬷拥抱，对不对？请问这两个画面剪接在一起，让你联想到什么？蒙太奇出什么？蒙太奇的结果是什么？阿嬷的爱一直什么？一直在，即使他失智了。感不感人？你是不是被那个东西感动？所以感动的东西就在这里。再来，我要再考考各位，里面有一个象征物，我们又称为信物，有一个东西出现两次，说卫生纸出现好几次，因为他要卖卫生纸。还有一个让你感动的东西，阿嬷后来塞什么东西给孙子？玛瑙，对的，来帮我传过去。哦，你还叫得出玛瑙名字，表示你还知道这个名字。第一次阿嬷塞玛瑙给这个孙子，代表那是小时候的零食，对不对？第二次阿嬷塞玛瑙给孙子，代表什么？阿嬷对孙子的爱怎么样？永远都存在。所以这样子叫做影像说故事，知道了齁。所以如果你编剧的时候能够把这个东西把它纳进来的话，那你得奖的机会就很大。好，再来，
迈向得奖之路，影音授权要明确。各位，你的音乐如果你没有办法自己演奏，请你可以去引用 YouTube 上面有一个叫做创作者工作室，里面有音乐免费的提供，授权的提供，请你要把这个东西使用，不然你会侵犯其他没有同意你使用的人的授权。而且你使用 YouTube 的创作工坊的音乐，请你在片尾的地方你就写本片音乐引自 YouTube 哪一首曲子哪一首曲子哪一首曲子，这样我们就知道你是引用那边，不然的话我怎么知道你有没有侵犯别人的权利。所以你如果即使你有用别人的曲子然后有取得权利，那你请把那个同意书给我们看，这样听懂了吗？那再来哦，影像如果你在网络上看到这个画面很好，请问可以随便把它抓下来用吗？不可以，除非那个拥有者跟你说我可以同意授权给你再创作，除非那个图库的资料库的那个版主跟你说我们的图库资料库是可以让你免费使用的，而且授权你再创作，这样听懂了齁？所以不要随便去剽窃别人的东西哦。再来，比赛时程请你不要delay 了齁。再来，缴交的规格一定要遵守。再来，如果你有幸进入决赛现场，请你要再做一次简报的时候不要把原来的影片再播一次，那要说什么？要把你们从现在开始努力的过程，要有人帮你们侧拍，甚至有人帮你们访问哦。今天太阳好大，我们出去拍外景，太阳好大，热死了、哦、OK， 就这件事情让我知道你们很努力，这样知道了、哦、继续呢，掌握主题，不要玩特效，你不要把威力导演会声会影里面的特效从第一种玩到第二种给我看，然后第二种又玩第三种，然后就学那个网络上有人在教特效的叫什么啊？好，没关系，反正不要一直玩特效给我看，特效玩的有意义。好 ，OK， 好，再来，我们的影片规定是5分钟到15分钟，请问你要拍5分钟好，还是拍15分钟好？好，跟各位讲，一定要超过5分钟，不超过5分钟会被弃权，不要超过15分钟，超过15分钟也会被弃权，所以一定要在5分钟到15分钟之间。但是你不要只有拍1分钟的影片给我，然后4分钟的彩蛋给我看，这样叫做没诚意。这样听懂了哈，所以你故事至少要讲5分钟，你后面再留1分钟彩蛋没关系啊，那你就超过5分钟了。OK， 这样是 OK 的。所以呢，我们一定要把握这个长度，不可以超长，也可以不足，也不可以不足，不然你会被弃权。再来，你们拍的用手机来拍已经足够了，如果你有更好的相机设备很好，但是你要使用得宜，专业机器不是拿来让你耍技巧，不是，但是你可以跟人家借专业机器来拍，我们也不反对，但是你不要弄巧成拙，也就是说手机来拍一定够，这样听懂了齁？我们在意的是你的内容，所以手机之外如果你有专业相机，那你要靠内容来得奖，而不是觉得说我一定要去借专业器材。那所以我们没有专业器材会遇到什么问题？手机其实你可以玩色调，手机知道可以调颜色吗？哦，苹果手机也可以调颜色，一般手机也可以调颜色哦。我们可以有不同的色温。请问什么叫冷色调？如果你要拍鬼片的幻想片，请你用冷色调；如果你要拍很温暖，那你可以用暖色调。这样听懂吗？也就是所有的影片其实都有色调的偏差，你可以在拍摄的时候调整，也可以在后制的时候调整。再来，可以拍慢动作，什么东西可以拍慢动作？哎，水力发电，水冲下来的时候那个力道，你可以用慢动作，那个水就啪。水滴慢慢滴起来，是不是可以看到啊？然后呢，什么东西可以拍缩时？我们雨要下下来，要经过什么？云朵要飘飘飘飘到山上去，对不对？所以你可以拍云朵飘飘飘飘飘，然后缩时摄影，云朵就飘得很快。这样听懂吗？你千万不要拍五分钟的云朵在飘，拍完说五分钟到了，我已经可以交卷了。听懂哦？所以你要使用得宜，要慢动作，要快动作。当然，你有其他的创意都 OK。那再来呢？我们没有专业器材，我们收音要怎么办？我如果去做访问，比如说我现在身上有带了一个无线麦克风，那你们用手机去做访问的时候，你能不能用蓝牙麦克风给你的访问者配着，然后你这样就可以做访问。那如果演戏的时候呢，你可不可以把那个蓝牙麦克风藏在它的里面，一样可以收音。那不然呢，你说老师我没办法这样收音，那我可不可以做后制配音？可以，通通演完之后回来，就是你们现场还是录音，然后剪接完之后再叫同学来来来，你是演那个 A 同学，你是演那个 B 同学，我们开始来看着画面配音啊，配起来好像不太好，没关系，这样我们不会扣分。所以如果配完了之后，你要让你的观众看得更清楚，听得更清楚，你最好可以上你的对话字幕跟旁白字幕，后制的人请听到这一句话，把你的影片配上对话字幕跟旁白字幕，让评审委员在看的时候可以明确的知道你们在谈什么。 OK， 这些方法我们都会给你们
不去计较技术上面的问题，而是讨论你的内容想要表达的问题。所以请同学一定要把握。再来，灯光的表现上面注意了，你们其实身边也没有任何灯光，所以你们一定是采自然光拍摄，对不对？那自然光拍摄，我们现在这一段是通明的，老师这一段好像这边比较暗，有不同的情境啊。所以如果你要拍某一个地方，像咖啡厅，那请问电灯要不要全部打开？咖啡厅全灯会全部打开吗？不会，咖啡厅都黄黄的，然后区块区块灯，对不对？那你如果要拍这个教室，半夜有人跑进来，那请问这个教室是暗的还是亮的？暗的。你如果要拍全世界忽然间跳电，所有的电都没有了，所以会是暗的还是亮的？暗的。如果你晚上要去拍外面的戏，没有灯光怎么办？来看一下这一盏灯，叫做急救灯，不然你的 Autobike 的布布前面有一盏灯，对不对？把这个东西拿去打灯，这样听懂了吗？灯打的好坏，只要我看得到你们要演的戏就 OK 了。柯南的方法什么都可以就对了啦。好，要写企划书，你们一定知道。各位，企划书是你的第一道关卡，因为要写出你的创意的可行性跟你的想法的正确性，所以请你很有诚意的来写。因为当你的企划书通过之后，第一阶段拍出来，我们就要给你经费了。全世界没有这么好的比赛，只有这个比赛，所以你今天已经进到这个教室，请你要把握，因为你们已经离得奖的距离越来越近了。因为我们这一组微电影组报名的组数是最少的，用数学来运算叫做得奖几率是最高的。好，很好很好，数学都懂。好 ，OK。那所以呢，我们要给你经费，所以你的企划书一定要写得好。再来，企划书要写得切题，还要有创意哦。然后可以条列清晰，把它写一二三四五都没关系。然后再来图文并茂，什么叫图文并茂？你可以引用网络上面任何在谈的图文。在企划书里面你引用网络的数据我们不反对，但是到你影片的时候你要用的图或者是声音或者是影像，那就要有授权，这样听懂了哦。 OK， 那所以呢我们要开始写相关的企划书。企划书某些东西在写有点像作文，请你要把它搞清楚你要的方向。但是比较重要的是，我们继续企划书的后面我们要开始写剧本。你说老师我从来没有写过剧本。好的，我们把附件打开给你看，请你打开你的手机开始来拍我们现在秀给你看的东西，因为这很重要。我们现在看到微电影剧本之后，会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做人物设定，也就是把你要出现的角色都要写出来。以这个案例，这个案例是另外一个故事，跟那个节能完全没关系，是我们公司另外一个案例。小林，小林是大一女学生，自信活泼，愿意接受新观点，把她的基本背景描述出来。然后跟她演戏的有谁？有她爸爸哦，陈爸，小林的爸爸，农二代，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哎，有一个人要演小林的老师，所以小林的老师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 OK， 这个叫做人物设定，又叫做角色设定。请你把它拍下来之后，我们要看第二个要写的东西，往下。第二个东西叫做剧情大纲。剧情大纲就是把你的故事的起承转合透过这样的状况去把它描述出来，甚至你可以写到这样的两倍的东西，但是要把故事写完整，这样叫做剧情大纲。剧情大纲 OK 之后，往下会把你的剧情分开场次，场次标题主要内容，主要就是把每一个场次到底要讲什么故事简单的描述，甚至把时间标示出来。比如说这个第一场、第二场、第三场、第四场，一直下去写到最后一场，继续要往下。很重要的要写词，写文字分镜剧本。场二，我们以场二来说，这是第二场，场景在教室，时间是白天，人物有小林跟老师，然后我们的影部，影部就是你的分镜概念，然后打一个三角形，老师在台上讲课，然后老师说考考大家，巴拉巴拉巴拉，然后同学说巴拉巴拉，就这样子，这个就是分镜剧本。左边是 V， 左边是影像，右边是声音。拍完了，好，我们关闭，我们回到 PPT。 最后跟大家提醒，这些东西请各位一定要写得准确，然后透过这些东西的写完呢，我们在拍摄的时候，如果你还能够注意到使用的版权，然后再来呢，你要注意到分镜的思考，还有180度假想线的思考。如果对180度假想线不太懂的话，那个是在讲对话的原理，好，那这个大家可以注意一下。最后呢，我要跟各位讲，请你创造蒙太奇，请你可以运用色调。最重要的就是，这是教育部的比赛，各位，你是高中生，如果你能够拿到这个奖金奖状的话，对你们来说未来升学是很有用的。 OK， 今天的正式上课到此。